1985年1月31日，台湾棒球界铁臂投手曾胜雄加入日本职棒罗德队。罗德职业棒球队总教练岛北在记者会中表示，罗德队这次能够邀请到中华民国棒球好手庄胜雄加盟，表示非常高兴。罗德队总教练赵伟学到曾胜雄有真侪优秀的条件，伊的加入一定会使和罗德队增加真侪实力，扬名日本。在此要感谢这几年来国内的全国同胞。那我到日本以后，我想我会好好的去从事这个棒球比赛。1997年1月31日，投保全民健保的第2000万名被保险人正式诞生。中央健保局伫这日间举行公开抽奖仪式，为1578位新生儿内面流出得奖者，带伫高雄市到满月陈铁安，变成幸运的第2000万人。